雨最前线第一手消息，我们记者苏奕欢带您掌握。目前在台北阳明山上的文化大学，风雨越来越大，尤其在中午过后，当地呢下起了强降雨，而且这个雨是不停歇，导致有这个人行道都积水状况。现场连线记者苏奕欢，奕欢。 好的，主播及各位观众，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在台北市文化大学的这个商店街这边。那可以看到现场的雨真的是越来越大了，那同时风也是很大的。要怎么样知道风很大呢？其实刚刚的时候，我们在这里旁边的这个铁皮屋顶一度是被吹到不断的晃动，甚至发出很大的声音。另外可以看到我旁边这边其实是这个一处这个商店的屋檐，他们水不断的流下来，甚至刚刚一度水柱也是相当的大的。可以看到，其实现在阳明山这边的雨势越接近中午了之后，雨当然越来越大，甚至呢稍早的时候呢，根据这个统计，其实最大这个台北市的累积雨量最高的地方已经是在这个擎天岗这边。那可以看到现场这边的人行道旁边也已经出现小型的积水，甚至一路的往前方这边蔓延的积水是越来越多了。可以看到它其实已经水有一点点积起来了，甚至这边也是非常的多的，因此大家都要注意了。今天台北市市区都是全线来停班停课，不是只有台北市而已，是全台停班停课的。因此呢，可能到稍晚的时候，台风逐渐的靠近，甚至登陆到台湾来的时候，大家都要特别注意自己的自身安全，尽可能的避免不要出门，因为这个风势雨势越晚也是会越来越大。那么以上现场最新交还彭女主播。